我们又回来了，我们过了好几天了已经。哪有啊？过了20分钟。我们的演员也是也就位了，再给他补充一下能量。刚才啊，特别来宾开就，如果你没有看上一集101的话，我们这边你给大家那个 cut 一下，这边那个上一集在这边，先去看上一集，再看这一集。那你既然点了，你就不要走了，先看完再看上一集，好不好？反正上一集我们大概讲了一下，就是怎么养狗，特别是怎么养法斗。嗯哼。那这一集我们就来讲，只有养过法斗的人才知道的事，只有养过法斗才知道的辛酸，秘密的秘密。对，嗯哼。像法斗，大部分的人的印象就是cute， 就是可爱啊，然后呆萌啊。对，喜欢法斗的人没有办法拒绝这个脸扁，尤其我们的这一位脸特别，你看哦。然后身形就是身形像个吐司，很可爱。对，吐司。小时候吐司照给他们的，那是真的吐司，面包，我们叫面包。就是这样，吐司出现了，小吐司。好，所以你看，这个就是对大部分喜欢法斗的人对法斗的想法，对不对？那我现在就要告诉你这个法斗的秘密。哦，有什么秘密？他的问题就是出在他的脸扁，这个脸扁的事情呢，就是会导致他们呼吸困难。对，所以这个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发现，包括从上一集看下来的朋友，他一直在发出打呼的声音。对，发出打呼的声音，就是因为他脸太扁。如果想要跟法斗一起睡觉的啊，我其实问题不大，你就是像锯子的声音，有时候。对，因为尤其是因为你喜欢法斗的人，通常都喜欢脸，就越扁越好嘛。嗯哼。因为你看，像我们家这只狗已经是扁到不行再扁了。它是属于是扁的这个到一个境界了。极致了，对。这种扁的话，我跟你讲，它打呼的声音是响到你整个屋子都可以有回音的那种。对，就是。因为我对声音非常敏感，所以我是真的没办法。所以我们从小就分开睡，就是说。对，所以我们也曾经试过一次，我们两人都没睡好，在床上。我们还记得是趴地的状态，他在床上睡。对。我们两人都没睡好。哦，那在床上睡的问题，如果你想养法斗的话，我觉得在床上睡也是一个不太可能。你如果你也不需要到有洁癖，如果你有什么事情呢？没有。怎么一直要跟我互动呢？今天他不想被说坏话。他不想被说。你很乖。如果你睡觉一定是要洗完澡换完睡衣然后才躺到床上这种人的，对，我觉得就跟法斗睡觉那就是一个不可能发生的事。对，因为首先他很会掉毛。很会掉毛。他没什么毛，他很会掉哦。你看他很会掉。你看黑色的衣服，你看这样一刷，你给他放出来，我上回。你给他放出来，我上回。你看全是毛。对，全是毛。对，掉毛这问题很大，然后再来就是它很容易发臭，鼻子那边臭，然后身体也会有。对，就是大概它的腋下大概第2天就会开始有一点味道。再来，它脸扁还会有另外一个困难，就是它没办法过于激烈的运动。对，其实我们上一集有讲，我们不太带它去狗公园，其实也有一个这个。对，大概有个2-3次，我就去害怕它的喘呢。对啊，它是很喘，它散热很慢。而且我们也就玩多久？大概20分钟。不到，夏天根本10分钟。夏天我就说夏天你还没到狗公园，你就可以回去了。你要享受它的可爱的话，你也要去担心它那个，因为你看到它这么喘的时候，你真的会很紧张。法斗你就参加法斗的聚会就好。然后脸扁还有什么问题？就是说它就是很臭，很臭。刚上一集有提到过很臭。上一集有说。还有呢，这些沟里面，就是因为你喜欢脸扁的，你会想要喜欢越扁越好。对，但越扁越好，那个越扁的沟呢越深，然后里面能藏的东西呢就越多。对，它褶子就很深嘛。对，打个不恰当的比喻就是小男孩的算了。舌头就在这边来回徘徊，就是你就他吃的任何东西都卷进去。对，他任何吃的东西卷进去了就勾芡了，就是这样。就讲是脸扁会发臭，这是第3个。第4个你刚刚说什么？就是他吃东西困难。他嘴巴很大，然后他脸很扁，他没办法。他嘴巴张开的时候，他其实是吃不到前面的东西的，所以他都是用舌头就是这样舔。一般的狗是只是嘴巴碰到食物。对，斯文文的是不可能，他是那种他是整个脸这样嵌进去吃。5大3粗的老汉就是这样。脸扁还有别的事情吗？没有了没有秘密了。没有秘密，脸扁就是这几个秘密。刚刚讲到吃东西嘛，吃东西了。对，吃东西就会连接到它的身形。法斗的话，它是属于斜的，对，它有一点斜。它头在这里，对不对？它头在这。然后它的身体它的背是这样，属于这样斜，然后屁股这样翘上去，它这个是属于法斗最典型的身材。对。问题是这个事情就会让它产生一个消化不良，它嘴巴很大，
食道很小，然后身体都是斜的，对，导致它的食物是没办法很顺利的进入到它的胃。对。之前我们前两天看到那个一个 GIF 图，就是狗是怎么一个 video 的狗是怎么食物怎么下去，它经过好几次它才会到胃里面，真的到胃里面。那尤其在像如果是法斗的话，它就是更加困难一点。这一位就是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它会时不时会吐。我们是选那种半月状的盆，然后它就是让它的脸是能够完全的进去那个盆里面，然后去方便它吃东西。然后垫高的话，这样让它可以至少是平的在吃东西。因为说到食物，我就刚刚想到，就是说，食物不要买太大包。我们以前一买像智障一样买这么大一包，对，我们不图个方便。对。后来发现狗的食物呢，它一旦开封了之后呢，它说白了就开始整个发霉的过程就开始了。那你一大包，你可能它吃个3-4个月，吃到底的时候，那底下那一点可能就已经不新鲜了，已经坏了。尤其法斗，它的肠胃刚刚也说过了，这就是第3点的，对，肠胃不好，肠胃不好啊，所以你就食物像我们现在就是小小的一包。我上次有说你这一节要跟大家分享那个他肠胃不好的那个经验哦，那个太可怕了，那个太可怕了。这就是讲到他刚刚讲的那个食物这一整包那么买一大包的问题。对，这个我要认真的讲了，我可能会流泪，他的屁股流血啊。哦，对啊，后来查出来说是食物中毒，但具体是什么食物中了什么毒，我们也不知道。你跟我们一样，就是也是很会心疼狗狗待在一个小空间的话，但你就是至少在厨房靠近厨房的地方，对，你就是放一个那个栅栏，对，栅栏不要让它过去厨房，因为厨房。餐厅厨房那个部位，就是说你要放的地方，对，因为你永远不知道你有什么东西掉下去了。对，因为像我们是餐厅是我们绝对不会让它过去。对，但是狗很贱啊，它一定会过来啊，因为它知道那里有食物会掉下来。对，这一点是绝对禁忌。对，至少在我们家我们是绝对禁忌。对，一定不能。因为它发生过那么严重的事情嘛。人类的食物太诱人了，真的太诱人了，真的，我都觉得好吃啊。你看它就是吃你掉的炸鸡。反正那一次呢，是我们真的不知道它到底发生什么事，然后可能是吃到厨房掉下来的香料，也有可能是像刚刚你讲，就刚刚他讲的说，我们的这个饲料因为买太大包了，所以到后面的时候，可能那个饲料都坏了。对，然后就是要去医院，然后过了好几天才好，就是这样，又吃药又干嘛的，打针啊什么的一堆。我真的建议就是，如果是养法斗，因为法斗就是比较贪吃的狗狗，所以就如果真的养法斗的话，就绝对不要让它靠近，真的是尤其你如果还养到一只这么活泼的法斗，真的生病了流血了来大姨妈了，依然不忘记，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一开始没送过他去医院，因为他一开始是没有任何征兆。对呀，该玩该回来激动，甚至去了医院还不忘要借课。反正就是他是看不出来，一开始这一次是真的是他其实他什么都没事，就是拉稀。对。我们的建议是，如果他开始有拉稀的症状的话，先跟医生 make appointment，因为你除非不然你就要急诊。先 make appointment 嘛，先去再说嘛。对，万一好了就没事，就跟医生说一声，哎，我好了就这样。所以就是养法斗就是这个秘密，就是它肠胃消化比较不好，所以就是容易呕吐啊、拉肚子啊、放屁啊这个东西，对，比其他狗都还要严重。还有一个事情，你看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注意，我一直在抓我的手。为什么我要抓我的手呢？这就是我要讲的下一个秘密，就是掉毛。就是没错，就是法斗它是一个虽然是短毛狗，但是它很容易掉毛，很容易掉毛。所以你家里真的是。你放扫地机器人，不然就是你每天早上一定要洗。对，要洗地板。这个它的毛还有一个，我不知道是别的狗也是这样，反正它的毛会让我是不能，对它不能，它不能不穿，就是这样，我不能短袖的这样。对，因为我是本来皮肤就是比较有过敏的人。像我接触到的话，我会痒。像我刚才从那开始一直，因为我刚才一直这样抱着它，所以我手会一直开始痒，心酸。这么可爱的小动物，我不能24小时的拥抱它。太心酸了。它的毛发会让至少某些人会过敏，就是这样。没错，我们就是刚好是其中的2个，就是这样。然后再来一个就是掉毛以外呢，它有体臭，就是它比一般狗还容易有体臭，是比较容易发臭的。对，发臭。有一些狗，你可以上网查一下，就是有一些狗前几名好像就是某一种对，我知道约克夏是没什么味道，这么可爱的狗，臭袜子的味道。上天简直不公平，这么可爱的狗，为什么不能让我一直靠近它抚摸它？你看你，我是真不知道那个，而且毛的触感都跟我想象的不一样。对啊，可硬了，跟摸一匹马一样。对啊，就是现在就只能棕啊，对，就是对摸一些野生动物的感觉，就是野生动物。但是我依然会摸，让我过敏。
我依然会摸。就像我吸猫一样，我只要吸猫，我就会一直狂流鼻涕，但是我每天还是要吸猫。然后最后一个就是笨。我第一个反对，我反对。好，但是我要帮法斗解释一下，因为狗会有什么排名，什么冲不冲？我第一个反对。然后法斗是排在很后面，我觉得不能用笨这个字来，或者低智商来形容法斗，它只是来形容狗 in general， 我觉得。对，我觉得法斗呢，它会被排到这么后面，单纯只是因为它是一只很容易分心的一种品种。对，边境牧羊犬它很聪明，是因为它很容易专心，就是你跟它讲话，它是很容易，不管在任何什么嘈杂的场合，它都很容易专心。可是法斗呢，你在家只有我们两个在的状况下很 OK， 它一定会听。可是当你在一个嘈杂的环境，很多狗、很多人的环境的时候，完了，它一点都听不进去了。这就是它被人家诟病笨的关系。我第一个反对。为什么呢？我觉得这是有自己的想法的一只狗。你那些越听话的狗，就是说它的世界里没有别的东西，它可能只有主人。很好啊，很好，狗就是要这样。但是这不代表它笨，对不对？它有自己的梦想要追求，就是这样。尤其斗牛犬，它很倔强。对，它就是很固执，它非常固执，非常倔强，非常的 stubborn，就是这样。对，它当下只是一个想法，一根筋，它就想说我要去追那只狗，我要去追那只狗，我要去追那只狗。这就是我觉得差不多的秘密。你还有什么秘密要跟我讲？你就这些秘密。我就这些秘密。还有一个秘密就是，它耳朵如果折下去的话，就变成 pug。啊，对，它就是啊，如果折下去，哎，就是 pug，就是这样。啊，很爱说话。很爱说话。反正很爱说话。你如果出去的话，你就是发现它与众不同。它不像别的狗，它不像讲，它是仿佛想要说话。为什么要学？它仿佛你觉得很像？它仿佛想要说话，就是这个感觉，就是这样。还有一个秘密，我觉得至少我们家的狗，我真的觉得它不是一个忧郁的狗，它是一个乐观、天性乐观。哪只狗是忧郁的狗？没有，有一些狗心里很敏感，就是你骂它2句之后，它就会可能很忧郁，或是很没自信的。我们家这大老粗，就是差不多就这样了。就是这几条秘密。我觉得真的只有养过法斗的人才会亲身体验到。就是说，你如果很有兴趣想养法斗的话，这些我们刚才说的这些都是，就是除了可爱以外，自己看着办吧。就是说，你如果喜欢法斗的话，一定要看他这张脸，你就可以原谅他的所有的一切，你就可以养了，就是这样，对不对？就是我记得有一次我们好像我们在哪里布鲁克林遛狗，然后有一个黑人经过我们，然后他就跟我们问说，他说这个是他梦想中的狗，法斗是他梦想中的狗，然后还问我们说是不是很多很多的问题？对啊，然后他就说对，然后那个人就跟他讲说没关系，就是只要有这张脸的话就值得，对，什么问题他都可以，就是值得的。那如果你也是这样的话，你就养吧。他就那边是镜头。就是在镜头面前，看见没有？你看他转过去，他只会听我的话。你不要这样讲。他真的一只狗虽然是他的狗，但这只狗只会听我的话。忘记了一件事情。什么？我们不吃香菜啊！我们不吃香菜哦。我们不吃香菜哦。我们不吃香菜哦。我们不吃香菜。我们开局也不会吃香菜，也不会让他吃香菜，就是这样。开局不喜欢吃香菜。对，我们开局不喜欢吃香菜。嗯哼。